今年我们出口的果蔬量每天大概在20辆车左右，通关效率大幅提升，1个小时便能通关，当天便可抵达阿拉木图市场。这都得益于霍尔果斯海关采用专用窗口等便捷通关模式，叠加公路口岸和属地直通模式，将果蔬货物通关时间压缩40%以上，极大降低了果蔬损坏率，提升了出口效率。